大家好，上期跟大家分享了我这颗天堂鸟给它换盆之前需要做的动作。这一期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如何正确的给它配好土，让它的根系暴涨。首先我们给它配土呢，大家一定要注意一点，因为天堂鸟它是比较喜酸的，所以我们给它配土的时候呢，这个土壤酸碱度一定要适中。比如说像我用的就是一些普通的原土，然后给它加入一点泥炭，这种泥炭土呢，它的酸性比较高，所以说非常适合天堂鸟食用。同时我又加入了一些花生壳，增加它的通透性，增加它的透水性。花生壳后期它会分解出大量的营养元素给这个褐旺兰吸收，所以呢才能保证褐旺兰的根系发达。同时褐旺兰它也比较喜肥，所以我在给它配土的时候呢，会加入这种发酵好的干养分，大概加入20%，跟这个土壤一起混合。这样才能保证土壤肥沃、疏松、透气、酸性又足。那么我们在上盆之前，先在这个盆的底部垫上一层土，然后再给它加入底肥，用上这种发酵好的干养分，大概垫个2厘米厚就可以了。再给它放上一层土，避免接触到根系，直接带土上盆就可以。好了，上好盆之后，接下来就是给它浇定根水。这个时候我给它浇定根水呢，会用上这种快速生根粉，因为这种快速生根粉可以在短期内让它的根系快速的长出来，快速的强壮起来。按照1:1000的比例兑水就可以了。我们用这种快速生根粉来给它做定根水使用呢，可以让它快速的浮盆。上好盆之后，我们直接正常养护就可以了。因为这一颗天堂鸟它是带土的。所以说直接正常养护。好了，这就是给天堂鸟配土上盆的一些技巧。我们下期再见。